知道算是谁的错，两个人变得话不多，气氛尴尬但不说破，就得过且过。但发现互相都在躲，伤人的话都不想说，气氛尴尬但不说破，都得过且过。你不找我，我不找你，都不主动，像陌生人，但这关系又不普通。你有人陪我，有人陪都不寂寞。